画面现场是台北市政府警察局南港分局召开的分局暨派出所联合社区治安会议。警方除了详细说明辖区内的治安状况之外，也特别针对层出不穷的诈骗案，邀请到艺人冻龄女神吴文萱现身说法，进行防诈宣导。吴文萱说自己遇到了贵妇型诈骗，被骗了将近千万元。我当初的例子就是认识20年的贵妇，她告诉你说我每个月拿利息100-200万，然后他在认识，他在介绍另外一个他的上线，也是说他贵妇，他就在我面前拿了500万现金出来，说这是他这个月赚的。当他拿500万现金，你知道那个震惊，哇，你就会莫名其妙就会心动，所以这也是诈骗集团一个方法，就让你看到现金。这应该是我亲身经历的一个惨痛经验，因为我大概被诈骗了大概快不到1000万，将近1000万，所以真的是非常惨痛的经验。那今天是来特别宣导说，因为诈骗集团有各种不同的方式，要小心的是，只要有人跟你讲高报酬率、高回报率，然后高利息、高杠杆，那一定就是诈骗集团。然后再来是诈骗集团要小心哦，都是穿金戴银的，看起来像有钱人，你就觉得说啊，他应该不会骗我吧，因为他穿金戴银，开跑车，戴钻表什么，或是贵妇或是什么的。错了，通常都是这种人呢，他才会去诈骗你，因为他就让他把自己穿的光鲜亮丽，就是让你知道说我是靠这个赚钱的，所以你要相信我。他们都是用这招，然后再来就是呢，诈骗集团很容易呢拿一堆现金在你面前给你看，给你看说这是我这个月赚的利息钱，然后就会影响大家的那个感觉，看到钱就眼睛就开了这样子。然后再来是诈骗集团呢还会叫你加码。一开始呢，可能叫你小小投资，那很多人会觉得说啊，小投资哦，3万应该 OK 吧，这样子。然后等到你投了3万，然后你可能给你1万，就是哇，赚蛮多的。然后诈骗集团一定会先从小的开始骗，先从小开始骗呢，然后给你点甜头。等到你收到甜头的时候，你就哎。不错耶，好像我真的有拿到利息，我回来哦。然后他就开始叫你慢慢加嘛，就跟你讲说，你再加个30万可以得到多少钱，再加个50万，到最后就是直接给你加100万、200万、300万。所以其实很多诈骗集团，他们的手法可能一开始会让你觉得哦，他应该不是诈骗集团，错了，他就是诈骗集团，不要想太多，他就是诈骗集团。对，所以要注意身边的人，然后再来是身边只要任何人跟你讲有任何投资，我跟你讲，现在世道不好，没有什么投资是可以告诉你可以赚几趴的，那都是假的，是不可能的事情。南港分局也指出，像是假投资或是海外求职这类的诈骗一再发生，透过这场治安会议向地方民众来宣导，希望大家真的要提高警觉。那我们今天会请到这个我们这位艺人吴小姐到场来做现身说法最主要是因为他在他的家人以及他个人啊，都亲身经历了这个诈骗的这个状况哈，这个也遭遇到一些被诈骗的这个案件所以他也很乐意来利用今天的这个场合啊，来现身说法，那借由他是他这个被诈骗的过程啊，能够提供这个宝贵的经验希望能够让我们今天的与会的来宾回去之后能够将这个经验分享给他的亲友，给他的家人。诈骗的这个形态啊，最主要的投资诈骗，它的诈骗的款项是会比较大笔的金额它都是以一般的高报酬的方式来做的话术来引诱你去投资然后受骗。另外一般的这个比如说还有这个解除分期付款还有可能一些相关的购物的诈骗他在网站上面刊登相关的物品低于市价然后你跟他做一个下定之后呢，可能就会有很多诈骗，包含他可能寄来的物品与实际购买的物品这个价值不一样，或者是以其他的物品来做充当相关的这个诈骗。另外还有时下的这个感情的这个交往交往的部分，交往诈骗的部分也是一个很多年轻人受骗的这种情形今天与会的代表我们跟他们
算是最紧密接触，而且他们对于南港的在地的治安也最关心，也相当的了解。我们借由这一次座谈的机会，跟他们做充分的意见的交换与沟通，来作为我们日后相关治安维护勤务的，我们做一个滚动式的这个修正，希望我们警民合作能够为我们南港地区的治安再尽最大的心力，来创造一个比较优质的这个生活环境。那这个很感谢我们各位乡亲帮助我们警方维持我们南港的治安。我们南港呢，可以说是现在台北市重点发展的区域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个无论中央也好，地方也好，都不断的对我们南港投资这边的产值是非常的高。那么治安一定要维护好才能够让我们的厂商，让我们在这边工作的同仁能够有一个安全的工作环境。那我们南港的治安可以说是在各位的协助之下表现得相当的好。各位乡亲，我们是不是先给我们南港分局所有的同仁掌声，给他们先鼓励一下。多位南港区的里长、金融业、机关、学校与民意代表及服务处的主任都踊跃出席这场治安会议。警方强调，政府已将扫黑、肃枪、缉毒、打诈列为重点工作，也期望民众多给警方支持，透过警民合作，共同打击犯罪、阻绝歹徒诈骗的机会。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